偷食菜头粿。阿爸送的，甲菜头串做丝，再来米汤，甲菜头丝加咖喱，加胡椒，倒入去笼床，等。阿秋家己找一双菜头粿，想要分予大家食。伊笼床拍开，发现菜头粿立一蚵，亲像有人偷食的款，咸一喙无好看，互人食偌呢失礼咧。阿秋决定找出凶手是啥人，为着惊罗年巴肚枵，切一角仔囝的菜头粿带伫身躯边。阿秋拄着狗仔。狗仔，你喙齿土长长，真兴食的款，是毋是你偷食我的菜头粿？歹势，我真早啊鼻袂喘，你要请我食菜头粿，互我休一困才来。我的菜头粿袂止喙焦，毋过水分真有，分你食一喙。请问你敢有看到人偷食我的菜头粿？狗仔头甲耳仔撇撇咧，哈一声，拍伫涂骹，目头角角，讲伊毋知。阿秋拄着兔仔，兔仔，你目睭红光光，真厌食的款，是毋是你偷食我的菜头粿？歹势，我较爱食冷饮，你要请我食菜头粿，敢是冷饮口味的？我的菜头粿是白菜头，毋是红冷饮，毋过拢是菜头，分你食一喙。请问你敢有看到人偷食我的菜头粿？兔仔坐好停停，目睭黏两个，讲伊毋知。阿秋拄着猪仔，猪仔，你喙烂壳壳丁，真使食的款。是毋是你偷食我的菜头粿？歹势，我拄则困精神，巴肚真枵。你要请我食菜头粿？菜头粿伫倒？我的菜头粿无够大块，毋过要煮淡无爱枵，阁会使得分你食一喙。请问你敢有看到人偷食我的菜头粿？猪仔食菜头粿，食甲笑嗨嗨，身躯伫壁边过过咧，咕咕叫，讲伊毋知。阿秋瞪着鸟鼠，鸟鼠，你一直咧绕片仔，一定是食甲芳讲讲，是毋是你偷食我的菜头粿？我有加片看卖，菜头粿烧烫烫，我无食。片一个无要紧，我的菜头粿是兄伙来吹，一定真烧。我分你食一喙。请问你敢有看到人偷食我的菜头粿？鸟鼠甲喙讲结结咧，四界看看咧，尾溜缩一下，搁歪头想一下，讲伊毋知。阿秋瞪着好神。好神，你一直咧洗手面，一定是食甲黏天天，是毋是你偷食我的菜头粿？我有装一粒落伫人身边的痒痒啊，但是我无食。装一个幼幼啊无要紧，我的菜头粿吹甲真透，幼幼啊嘛真赞，我分你食一喙。请问你敢有看到人偷食我的菜头粿？好神甲手突一下，舌骨掰一下，头嗨嗨咧，讲伊毋知。阿秋瞪着碰齿，碰齿，你一直咧磨大板起，一定是食甲喙齿咬咬，是毋是你偷食我的菜头粿？我有去看卖，菜头粿外口尖尖，内底软软。好，你知影食起来的感觉，凶手就是你。我无，
我要找物件外喙齿，爱找甜酷酷的物件，无爱菜头粿。真的啦，真的啦！碰瓷为着互阿秋了解，将喙仔开开，甲气花拢舔互阿秋看。好啦，我相信毋是你食的，我分你食一喙菜头粿，为我误会你来回失礼。阿秋将手头的菜头粿拢分了了，要是找无上手的线索，大家拢无食菜头粿，哪会落一蚵？阿秋真正想拢无，只好翻头来转。咦，哪会有遮济狗遐咧排队？头前敢有啥物好康的？阿秋掠一只上近的狗遐阿送请教。有啊有啊，头前有好食的菜头粿，紧来紧来！啊，系啊，中调好哩，3只价。阿秋想到伊的菜头粿就伫头前，紧走紧走。路年一直听到狗遐甲怨叹：喂，毋好插队哦，大家拢排队等咧讲菜头粿。菜头粿伤芳，请一堆狗遐来，对人床外口开始捡，捡到对人床内底入去，扫甲规个人床拢是。无偌久，菜头粿就互狗遐搬了去啊！真正是好厉害的红狗遐。阿秋足伤心，结果连家己都无食到菜头粿，狗遐大大细细带来甲阿秋学乐。菜头粿敢是你做的？有够好食！阮规家口罩顶顶的拢食足饱呢。好，拢是恁啦！恁偷食我的菜头粿，搁甲粿拢搬了。老狗遐听到，知影因的囝儿孙搁突册啊，赶紧代替大家来甲阿秋会失礼。歹势啦，阮毋知这是你的菜头粿，阮闻到香味，大家做伙过来。这算菜头粿会当互阮过一个好年冬。恁食好爸爸真好，毋过我就无通请大家食菜头粿啊。有哦，大家拢有食到菜头粿哦。看到阿秋遮伤心，狗仔紧对厝里搬菜头甲茶过来。兔仔去因兜传掣签要用的家私，准备来掣菜头。猪仔开始起灶，鸟鼠甲碰鼠烧济浓茶。河神用石鼓开始下风。狗遐大队嘛将一粒一粒的米拢搬过来煨，一多久的时间就热热滚滚。即届咱做伙来炊粿，大家拢来斗相共。阿秋笑甲嘴仔利塞塞，苦瓜面嘛变甲甜蜜蜜。大家做伙炊粿一定真好食。想到遮，阿秋的喙烂拢流落来啊！对啦，阮大家来搬粿的时阵，有看到菜头粿落一路，是毋是有人偷食你的菜头粿？